天气呢？真的没看错，这不是穿越剧，有人穿唐装，有人穿旗袍，这些古人正在吃西餐。这些服装派对让大家都可以来这里感受到，是自己也是巨星一样，踏上我们的星光红地毯，就像是明星。想过过明星瘾，餐厅也可以帮你达成。受到偶像剧影响，店内最受欢迎的就是韩服和和服，连男生都能华丽变身。第二名是旗袍，能展现凹凸有致的身材，就连法式、扇子等小道具也有一系列可以选择。要满足各种变装的需求呢，其实里面还有很多的选择。如果你嫌上面的衣服太单调的话呢，当然你也可以换成像我这样的短版婚纱，或者是也有长版的婚纱可以选择。浮夸一点的婚纱，甚至古代的唐装也有人喜欢，这装扮受欢迎程度排行店内第三。想要更精致，甚至还可以找摄影来帮你拍照，也有书画可以帮忙打理造型。而这售价偏高，餐点加带回一套服装，一个人是1999元起。我觉得他们家质感也比较精致，虽说价格不便宜，但还是有一堆人预约。光是单一家变装餐厅，一个月就有600人上门，抓准另类商机，也能在竞争激烈的餐饮市场闯出另一片天。三立新闻徐世颖、张佩尔台北报道。